要你的爱是50-60年代的作品。这首歌受到欧美流行歌曲的影响，中间有一段很快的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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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都的咬字我都咬不到，所以这个歌真的很难唱。有这个律动感的歌手并不多。80年代，叶圣陶老师、梅艳芳老师让这首歌重新红了一遍。我喜欢让人家觉得比较乐观、有开心的感觉的歌。这首《我要你的爱》也是一个很有力量的歌，可以这样说。我们来跳吧！这个舞蹈律动很高，没有停过一秒钟，很容易会喘气。沙莉姐真的很厉害，这个气要很够。沙莉姐非常年轻，然后一直都很积极、很嗨的一个状态。有一些地方空下来了，我不知道要不要补一点东西进去。很重要是我们三个人的默契，我在想不要唱的跟他一模一样，大家跳之前一定要拉筋。哇，真的好多好多语音哦。萍萍当时接到这首歌有什么感觉？我也蛮开心我能够唱这首歌，而且就是跟两位合作的。对，因为就是你可以就是兴奋一点，兴奋一点。反正我们每次偷瞄对方呢，就是那种，对，偷瞄。你一直让我看你，然后我又不好意思看，我说我在台上 OK OK， 对，但是私下我真的不太敢。然后就是你太热情了，我有点招架不住。我觉得这首歌是让女生有勇气，你也可以说我要你的爱，你也可以说我不要。是我们三个不同年龄的女人对爱的一个态度，就是一个力量来的了。Tell your man.